为什么偷书店的东西啊？啊？你为什么？你这个犯罪嫌疑人，毛赃俱获。你还有什么想说的？在律师到来之前，你有权保持沉默。Hello， 朋友们，我们开始工作了。这个人还在完成我昨天布置的任务没有完成的。今天是周二，加班 day。天呐，家人们，在书店工作也要加班呢。也不算加班吧，我主要是因为不管，就是加班。喜欢输出，所以没有办法。是大家喜欢输出，还是你喜欢输出啊？Hello， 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好语录的安慰的播客，我是阿贝。就是我没有想到，我其实没有遇到过那种看不见听不见的，然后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我平时注意的不够仔细，然后我也无法想象他们是怎么样去生活的，就是挑里面去评价，然后我就觉得我这个近视眼，我摘眼镜我都觉得生活很不方便，那你说他们生活得多难呢？就看，我就想看是怎么样的，但我看不懂。哦哟，我也不图啊。今天我们的桌子面前出现了一个神秘的女人，她是谁呢？她是小鱼。小鱼，你来到书店有什么感想吗？好了，我说完了。沉默。多好！你这个字也说自己写的不好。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我们新一期的视频，我是阿贝。今天的阿贝非常不中气十足的原因是太累了。Hello， 朋友们，我们又收到礼物了。这个小猫也太可爱了吧！亲爱的阿贝和开心，一起好友的安慰，不介意叫亲爱的。啊，好可爱的字，好漂亮啊！是啊，这个小猫也好可爱呀。是啊，然后他送了我们一人一个胸针。天哪！我们有公牌了，我们有公牌了。So cute！ 你喜欢哪个？太可爱了，我觉得我都很喜欢。那是给皮皮豆沙的罐头。天哪！天哪！豆沙说这是哪个姨姨？这是全世界最好的姨姨。是的，从来没有姨姨给我带个罐头。你以后就像那种功勋一样，你知道吗？是的，这是朋友们送给我的功勋奖章，太可爱了，太可爱了！你要不也带上吧？好。
你看他剪视频剪得多快乐呀！剪播客，所以应该让他多剪一点。看笑的眼泪都出来了。没有，我剪到小秋哭的那一段了。哦。